所以这些灾难性的事情啊，我们知道它的因果，我们也就不会有怀疑了。那么做法会习灾呢是治标，治本呢是在教育伦理道德因果教育人他知道什么是善，什么是恶正确的认识善恶因果发愿断恶修善。那这个灾难的因断掉了，灾难的果当然也就没有了。这个是治本另外呢，再加上念佛一个吃素，一个念佛所以印光祖师在文钞里面给我们开示护国息灾根本的方法在于吃素念佛。那么吃素是断杀生之业杀生佛在五戒十善第一条就劝我们不可以杀生不但不能杀人连那个小动物都不可以故意去杀害。不但有情众生你不可以去杀害去伤害连这个植物矿物都不可以故意去破坏。这个都包括在不杀生这一条里面不但有情众生，无情众生也不可以去伤害现在呢，所谓破坏大自然，就是杀害这个自然环境生态，都属于杀生那么杀生有果报的如果杀害有情众生一刀还一刀，一命还一命将来遇到了因缘果报因缘成熟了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冤冤相报，没完没了日子是苦不堪言。